飞起来，飞起来！啊，又失败了，再试一次吧。对不起，我的球把你的风筝都踢下来了。没关系，我已经放好多次了，还没有成功呢。红眼睛，你就是神奇的红眼睛猪猪吧？叫我猪猪就好了。太好了，我刚好遇到一个难题想请你帮忙。我叫小巴，我很喜欢踢足球，下个月有城市足球选拔赛，要是赢了就可以进足球队了。可是怎么了？选拔赛和数学竞赛是同一天，我爸妈一直期待着我能够捧回人生第一个数学竞赛的冠军奖杯，我要是不去的话，他们肯定会伤心的。哦，一边是自己的梦想，一边是父母的期望，我们时常会遇到两边很难兼顾的状况，难以抉择。我想到了故事博物馆里的一本书，和你的情况很像，应该可以帮助你，你和我一起去看看吧。看书，好吧。找到了。故事时间现在开始。米勒是一名军医，可他的心中却一直有个蓝天梦，他渴望能当上飞行员，亲自驾驶着飞机在天空中自由翱翔。我现在是修理飞机的机械师了。我现在是军医米勒了。真希望能像队长那样驾驶飞机冲向蓝天。当前时速300千米每小时，继续保持低空飞行。你那么热爱飞行，不如去考飞行执照，然后成为一名真正的飞行员。因为我们全家都是医生，从小到大被家人寄予厚望，将我培养成一名医生，我也不想辜负他们的期望。或许你可以做一名飞行医生，驾驶飞机到世界各地治病救人，这样两个愿望都可以实现了。有人吗？听到请回答。队长，我们在，请问什么事？我遇到了雷暴，飞机严重受损，被迫降落在山上，坐标314159。米勒，赶紧联系总部前来支援。队长，队长，队长，怎么办？队长当前位置距离总部非常远，营救部队至少要3天才能到达。现在我们距离队长的位置最近，就由我们去执行救援任务吧。我们？可是我没有飞行执照啊。你不是一直很想成为一名飞行员吗？那就把这次任务当作考核吧。小心！飞机起飞需要达到200千米每小时，100、150、200，起飞！是你们，米勒，你会开飞机？其实我在模拟机上练习很久了，他现在的技术完全可以胜任飞行员。是吗？回去以后我们就给你进行考核。恭喜你，你现在是一名真正的飞行员了。耶！后来他们每天都迎着梦想乘风起航，飞往世界各地给伤患带去希望。今天的故事就到这儿了。我明白了，我需要证明自己，数学和足球并不冲突，我的足球梦可以实现。猪猪，谢谢你。我一激动就控制不了手上的吸盘。小巴，你去哪儿？我要和父母谈一谈。我喜欢足球，但我也不会放弃数学，这两个我都想做好。对了，猪猪，风筝只有在高空才更容易飞行，你要试着把线放得更长一点。谢谢你，小巴。爸爸妈妈，我有一件大事要跟你们宣布。什么大事？我准备参加下个月的足球选拔赛。可是你还要好好准备数学竞赛啊，可不能分心哦。
我不会放弃数学的，这两个比赛我都会参加，虽然是同一天时间上有冲突，但你们相信我都会成功的。哦，小巴，你看，数学竞赛想要得到冠军的概率是300分之1，而入选足球队的概率是1000分之1。如果你两个都要参加的话，同时成功的概率为0.00000，接近于0%了。宝贝，数学对你来说将会是一条更容易的路。我只是希望你们能支持我。我算了好多遍，果然两项比赛都能成功的概率真的很低。或许我爸妈说的是对的。小包，不是所有事情都是通过计算来决定结果的。眼下距离比赛已经很近了，如果不全力以赴放手一搏，怎么能知道最后的结果呢？啊，距离比赛时间还有28天06小时32分45秒。啊，我要利用好这段时间向父母证明我自己。嘿嘿，嘿嘿，小巴最近很是用功，又练足球又练数学的。嗯，看来他是认真的。足球比赛2:01就开始了，我必须在1小时内做完。考题比想象中的还要难，我要加快速度了。啊！哦，考试刚过了一半时间，你就做完了？老师，我先走了，再见。爸妈，走，我们带你去足球场。你们同意我去参加足球赛？你不是说我的胜率很低吗？根据你这段时间的努力，成功的概率提升到了49%。但是，我们都希望结果是100%。你是红眼睛猪猪？叔叔阿姨你们好，叫我猪猪就好了。听小巴说你帮了他很多忙，我们要多谢你呢。没有了，小巴他自己很努力的。小巴他们队进球了，1-0，只要能保持领先到最后，小巴就能赢了。胜率已经越来越高了。小巴补防，行，交给我。走。哇，女儿可真棒，你看那么惊险的球都被她截下了。小巴的手吸住了足球，如果持球超过6秒，裁判就要给他警告了。小巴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小巴在禁区外用手碰到了足球，被判定故意手球。那会怎么样？啊，是点球！如果这个球进了，那小巴就很难入选城市足球队了。啊，这……小巴，相信自己可以100%守住球门。哇哦！加油！来吧，我可以的。哎！方向太明显了。什么？假动作？加入城市足球队了，你们会支持我继续踢球吗？宝贝，
我们支持你，百分百支持哟。爸爸妈妈，我爱你们。我们也爱你，宝贝。谢谢你，猪猪。恭喜你，小巴，向自己的梦想又迈进了一步。本次数学竞赛的冠军是小巴。耶！啊哈，起飞喽！哇，好高呀！恭喜你，猪猪，你的风筝终于成功放飞了。爸妈，我们也来放吧。当我们不被外界看好的时候，我们需要做的是用努力拼搏来证明自己的实力，让我们乘着风勇敢地去追梦吧。